你好，我这次不知道怎么了，我这次好像感冒很严重，一直咳好久，大概1个多月，不知道怎么办呢？注意，咳嗽不等于感冒哦。那会是什么其他原因呢？一般我们咳嗽3个礼拜以上的话，我们都会建议安排胸部 X 光检查来排除感染，像肺炎或是其他的问题。有啊，之前那位医生帮我拍了 X 光，还抽了一些血，可是都说没有感染，没有一些其他的症状啊，怎么会这样？那我问你，你咳嗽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喉咙痒痒紧紧的？那咳起来的时候呢，会整条胸口会有觉得闷闷被压缩的感觉。有时候咳得很紧的时候呢，还会出现这样咻咻咻叫的声音。而且在早上、清晨还有半夜的时候咳得特别厉害，晚上有时候咳醒过来，人一定要坐起来才舒服，根本躺不下去。哇，医生你好会算命啊！好多症状都跟你讲的一模一样。对，其实你的情况很有可能就是气喘。气喘？怎么会这样？我从来没有这样子过啊。其实气喘呢，就是过敏性支气管炎，它是指我们的呼吸道会有过敏的情况。当我们吸入一些过敏的物质，像是灰尘尘螨霉菌猫毛、狗毛或是一些蟑螂这些致敏源的时候呢，它会刺激到我们的呼吸道然后让我们的呼吸道呢气管收缩起来，而且会产生分泌物，像痰一样的东西，想把这些坏东西给它排出去，所以我们就喉咙痒，就会想咳嗽，然后就会有痰，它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。那我们感冒呢，其实就是诱发气喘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会帮你安排支气管扩张吸入器的检查。尤先生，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有我做完检查，吸了药之后，整个呼吸都好很多，也没有比较咳嗽。所以你很有可能就是有气喘哦。在我们气喘的预防方面，最重要就是要避开这些过敏源。在于治疗上面呢，首选呢就是使用吸入型的微量类固醇。这些微量的类固醇呢，附着在我们的呼吸道上面，减少我们过敏的情况。加上合并使用吸入型的气管扩张剂，让你气管给打开来，你会觉得非常的舒服。以后呢，我相信你遇到感冒不会咳这么久，也不会咳这么严重。那你白天的运动呢，一定是表现得更好，让你神清气爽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，那我了解了，谢谢洪医师。